為了要搶救單基落舊厝的草橄欖樹和溫州街52項的老樹，護樹團體去到市政府門口抗議，強調這個大樹呢，攏有超過50年歷史，有豐富的歷史價值，袂當刷走。不過，這所有權人台灣大學是認為講，那陣根據着這航照圖是無度看出這個樹啊有超過50年。為了夢中的橄欖樹，橄欖樹。護樹團體佇台北市政府頭前唱這條橄欖樹，因要為保留樹叢車名，歌手謝有第一屆唱這條橄欖樹，就是佇伊個老師陳其樂的故厝。現在陳其樂的故厝去互代代拆掉，故厝附近的18欉大樹也偷偷啊互代代移除。這兩片空地原本有18欉的大樹，互代代處理掉7欉，所以剩11欉。護樹團體是認為講，這11欉攏應該保存落來，因為因這樹齡攏超過50年。照目前台北市樹木保護自治條例規定，若是樹仔直徑超過80公分，樹圍超過250公分寬，加上樹齡超過50年，符合這3個條件，樹仔就要受到保護。市府表示，原先代代移除的7欉攏有符合規定，若剩落來11欉，就要等護樹團體提出樹齡的證明。無可能講去後做甲樹仔撤掉，看伊的年輪嘛。所以講，阮一定是用一寡相片啊、航照圖啊來佐證講這個樹仔有超過50年。那我們可以很明確看到，是從1945年就存在了。訪問的高前里長，他的兒子現年已經65歲。他在5歲的時候就吃到感染了哈。面對抗議，代代是回應，照航照圖真歹顯示這掛樹仔的樹齡，而且推測橄欖樹是1990年才有的樹仔，也未滿50年。文化局也召開樹保委員會，審議這個樹仔敢有符合保護的資格。會議結果在1禮拜了後就出來。記者李亞選林旭凱台北報道。